这个火宗贤呢，跟赵三的仇啊，也从此就结下来，真正的就结仇了啊。结下仇之后啊，有些身边的人啊，就提醒过赵三，因为蓝马吧，嘴不是特别好，走哪说哪。哎，赵三很会为人的啊，天天安排大伙吃饭呢，这个那个的，就有人善意的提醒，说三哥呀，那火宗贤可不软和，跟二道也是大哥级的，而且火宗贤呢有战绩啊，跟二道干这干那个，说别让他瞄上你啊。三哥一笑，没事儿。啊，我没那弯弯肚子，我就不吞那镰刀头子。哎，就从干这个火东贤那块开始啊，赵三的热度就上来了。那火东贤呢，本来想报仇，但是张发英啊，这边呢怕东怕西，劝火东贤。这火东贤呢，哎，当时啊就没直接找赵三啊。但火东贤这边没能找赵三的时候啊，赵三怕火东贤找他啊。说实话，赵三没有火东贤硬朗啊。这不吗？三哥一合计，说这火东贤的兄弟被我他妈给抓了，手给剁了，这逼早晚得找我呀！啊，三哥那是防范于未然。哎，这不吗？这两天这南关的这个局子上来的人没啥事儿，玩的过程中像咱们社会人在一起，朋友就是别社会人了，咱哥们在一起还吹吹牛逼呢，说长春现在谁牛逼呀？啊，这不吗？哎，有人就唠嗑，说最近那个这一年多啊，长春南关区新出了个小大哥，挺牛逼的啊。谁呀？贤哥吗？孙世贤，贤哥，小贤。哎，你说他也说，因为小贤92年出来，93年拿下金海滩之后，这功夫年初的时候，小贤的热度是最高的时候啊。然后那个把金海滩拿下之后，在金海滩造场子，以金海滩这块为主，收了兄弟什么什么张海波等人吧啊，围着小贤在那嘎就混起来。但小贤那时候也没有钱，名气挺大，而且啊，很多社会人都怕他啊，说小贤挺狠的啊，这不。赵三一听，因为小贤跟赵三人说，那南关区能不认识吗？最早的时候的说啊，小贤小的时候不就进去，年少的时候就进少管所了。那时候赵三在外面就卖猪肉耍钱的时候，小贤在蹲监狱。然后小贤出来成名的这过程中呢，赵三在里面折了，因为为人的事儿，所以说他俩始终没有什么正面交集。三哥比小贤大7、8岁吧。三哥一听啊。南关区有一个流氓的啊，说小贤混挺牛逼啊。这一天啊，你看今晚呢，咱们就围绕着赵三、小贤给你讲上一段故事啊。赵三一合计，得啊，那个黄强、黄亮啊、红五啊、小智，晚上那个今晚关门，早点关啊，晚上8点多钟啊。三哥讲话了，走，领你们出去玩去。哎，找个地方，说南关那嘎达，说那个明康路有个金海滩不错啊，走。到那家喝点酒，唱会儿歌，哎，这大伙儿一听都挺高兴啊。兄弟们不知道赵三葫芦里卖的哪个药啊？大伙儿那你说老板安排那能不去吗？赵三得领10来个人啊，这不来到金海滩了吗？到金海滩往屋这么一进，三哥可以说有钱他敢花，有的人有200万他不一定敢花。金海滩那时候这个咱说老板林永清啊挺有实力，当年花了500多万装修就这个夜就这个金海滩。那在93年、92年的时候，非常牛逼，开业半年嘛，啊，南关的这些流氓子听说小贤在那嘎造厂子，都去捧场去。这买卖不是小贤的啊，是贤哥在那造厂。这不三哥也来了吗？三哥来了，往屋一进，这服务生一瞅，哎呀，先生啊，几位？赵三乐乐呵呵的啊，这时候三哥就很有派头了啊，头发往后背了，哈哈，这个啊10来份啊，找个大包房啊，好，楼上请，楼上请。这不就给赵三他们领到楼上啊，一个贵宾包啊，来到楼上一个贵宾包，仨八的包房，往屋里一进，这服务生啊，人那个金海滩那时候小女儿啥都有啊，洋酒啥的，老洋炮子1880一瓶，啊，就93年，要是这么贵呢，那谁能消费起呀？哎呀，有钱人宴请啥需要排面的时候，我跟你说啊，人家真就点啊，咱们就那年代，就是找个娘们都不便宜，别寻思那时候挣的少，工资可能就几百块钱，说这些东西都便宜吗？不便宜。赵三讲话，你家酒啥最好啊？小孩一瞅，那个咱家老洋炮子洋酒啊，最贵的1880一瓶。三哥一听，老洋炮子1880，你这么的，你给我来10瓶，来10瓶。一般这种洋酒，别的客人来顶多点一瓶或者是2瓶就不错了，1000多一瓶，这10瓶就18000呀。服务生一瞅，来10来个人，那洋酒有劲儿，说这酒是不退的啊。说你看看，你适量而点。赵三讲话，退啥退呀？啊，不退。
啊，来10瓶老洋炮子，你要这么说，来20瓶老洋炮子，啊，多些，来20瓶老洋炮子，20瓶多少钱？3万多。说你家那个还有啥啤酒有没？那个有大哥，那个啤酒这咋卖的？啊，小的那个百威10块，就举个例子啊，一种啤酒吧，10块钱一瓶啊，来100瓶，来多些。来100瓶，这服务生一瞅，不是这来的大财主，赵三讲话呢，果盘子啥的上2个啊，那个大哥，果盘咱这赠送了，这正常咱满1万就赠送果盘了啊，上吧上吧上吧，呼啦啦的就把这酒啥就给上上了。王志一瞅，这干啥呀？有2、300万身价出去喝顿酒花5万呢，4万多啊？王志就不干了，小孩王志讲话，姐夫干啥呀？那能喝了吗？这，哎，别废话，妈的啊！这服务生一出去，吧台呀、啊、有一个啥呢？有一个这个看场的，就是贤哥是看场的，是啥？是防止这个不买单的、打仗啊、斗殴的这些事儿的啊。这个一楼吧台有一个这个经理老周，姓周啊。这老周是管啥事儿的？就是来人送鞋的，哎，然后管服务员、服务生的。这服务生就过来了，说那个啊，周哥，这个。来了一会儿客人贵客呀，说那个进屋消费就咣咣的点老洋炮，点20瓶啊，10来个人还点100瓶的小啤酒。老周讲话有这事儿，从打金海滩开业没碰这么大手啊？谁呀？我进去看看去。啊，老周来了，老周来到包房门口，叭叭这么一敲门，服务生往里面这酒上就端进去了啊。老周也跟着就进来了。周哥往屋一进一瞅，哎呀，老周40多了啊，那个，哎呀，这是哪位大哥财大气粗啊，来光临小店呢啊？我是这儿的经理，我姓周啊，那个咱们认识啊，这个几个果盘都赠送的啊，那个来，我得赵三儿往这一坐啊，左上五黄墙黄亮都瞅着呢啊，不是那个这来的谁？这经理啊，整的穿着西装革履，三哥一乐，你好啊，三哥坐在旮沓一伸手，你好。啊，你是这儿的经理啊？我是这儿的经理啊。我姓赵，我叫赵红林啊。这个在这个啊东大小区那块儿是吧？这个赵红林，那个三红林三哥呀，老周是老南关人，他知道赵三儿。就赵三儿以前没出事儿、没干为人之前，他就知道啊，因为赵三儿是老人。这老周呢，干这服务行业的，能不知道这些流氓社会？虽然说赵三不算是严格来说的大流氓子吧，但最起码大蓝马子，干完为人出名了。说，哎呀，你就是那个啊，红林三哥吧？啊，你好，你好，听过你，哎，非常客气啊。赵三一笑，哈，你好，你好，哎，对了，那个，贵姓啊？哎，我姓周，我姓周。那个老周啊，我听说这个厂子是谁？这个。说南关有个叫什么贤哥啊罩着的啊，是啊，贤哥罩的这个厂子，那个也是南关人啊，年纪比你小，但是呢这2年，三哥一瞅，这样啊，那个老周啊，我来没别的意思啊，这个那你知道我咱搁南关呢做点小买卖，听说这块啊这个贤哥呢罩着这个厂子啊，然后呢这不嘛我合计来捧捧场，捧捧贤哥场。啊，这个虽然岁数比我小啊，我得叫声贤哥呀，人家社会啊，是不是？啊，说看看方便的不方便，能不能给引荐引荐呢？啊，老周一瞅这屋的消费，那个没问题啊，我现在就去通知贤哥啊，贤哥还正在这儿呢啊，这不老周就出来了吗？赵三讲话啊，麻烦了啊，哎，不用。老周出来就奔着这个贤哥，贤哥那屋事实上是林有金老板的这个办公室，没啥事小贤呢跟着张海波他们这帮兄弟啊，在这屋里面，哎，这一帮兄弟在屋里正喝酒呢啊，嗑着小瓜子儿啊。这老周一敲门进来了，哎，贤哥，小贤一瞅周哥有事儿啊？贤哥，咱家呀来了位贵客，哼，是吗？啊，那好好招待呗啊，赠点啥呗？贤哥，人家说了，奔你来的。啊，说方便的话啊，能不能进去喝一杯啊？想认识你，来捧你场。当时咱说了，小贤一听这来消费3、4万，眼儿都不眨，这是个大手啊！啊，那人家说你就让老板来，让刘永金来说敬杯酒也正常啊。
贤哥一听不能怠慢呢，啊，那走吧，我过去看看啊。这不小贤领着海波，这不就起身往出走吗？跟着老周，来到那个包房，赵三在这屋里面，王志还说：“姐夫干啥呀？喝顿酒造好几万，你别管。”姐夫，咱喝不了打包啊，打鸡毛包打包。这时候的赵三啊，就骂王志也好，骂左红武他们都听着。这不，咱说了啊，小贤他一推门，老周一进屋，哎呀，那个三哥啊，你好你好啊，我给你介绍啊，这位就是咱们这个金海滩的这个贤哥啊，那个司世贤贤哥啊。小贤虽然岁数不大啊，他干了几场硬仗之后，就是社会公认的流氓捧他啊，就是属于93年差不多了，就是就算一把大哥了，在南关区啊，你要说在长春是一把大哥，有点吹牛逼了，在南关区绝对是立棍了。这不小贤一笑呵着往屋一进一瞅啊，你老周就介绍说，这就是咱们贤哥啊。社会上你就别看论岁数啊，论岁数他妈的我岁数大呢，那你岁数小的见你面就不一定叫哥啊，但是你看谁牛逼。这贤哥一瞅，哈哈，哎呀你好你好啊，你是赵三往起一写，哎呀那个贤哥吧，是不是贤哥？小贤一瞅啊，我是，太年轻了。哎呀，其实小贤长得不帅啊，咱们该说是咋地，小贤长得很普通啊，愣人堆里你都看不出来。我要说句不好听的话，就长得太一般了啊。那个但是贤哥那个劲儿啊，就是那有点骨子里面有点那个正的那个劲儿啊，一般人还没有。哎，三哥一笑说，太年轻了，年轻有为呀。 啊那个贤呐，那个我谁呢，我自我介绍一下啊，我姓赵，我叫赵红林。啊，比你年长几岁，也是南关区老人儿啊。这个你的父母啥的，可能我都有可能都见过。最早咱们南关桥头，我最早还卖猪肉的呢。小贤一听，啊，你就是红林三哥呀？小贤能他妈没听过赵三儿吗？为啥？我告诉你啊，就因为小贤牛逼之后，小贤也得跟这些社会朋友打交道啊。啊，大伙一传说百万为主，百万小地主为人呢，说被人家给干死了，就这个事儿小贤是知道的。小贤一听，不怎么的，这个你就是啊南关的赵红林，红林三哥呀。哎呀你好你好你好，久仰大名啊。赵三一瞅，哎呀妈，你还知道我，哎呀太荣幸了啊。贤呐，那个我还是管你叫贤哥吧啊，社会上你那个小贤讲话，三哥别这么唠啊，你就叫我小贤就完了。啊，都是南关人，有啥事呢咱交流交流，没问题，互相帮助呗。哎呀太好了，你还没啥架子啊，我来没别的意思啊，贤呐，三哥来捧你场来了，就听说你搁这照场子，是不是？我不管这买卖啊怎么不怎么地啊，是不是你的，反正我来呢是冲你来的啊，没啥事儿，这我那嘎子耍钱的人也多，我不敢在家整个局子嘛，没啥事来喝点酒啥的招待客人，我就往这来了，哥你可别烦。小贤一笑，呵呵，三哥说笑了啊，三哥能瞧得起我，没啥事你就过来啊。那个周哥啊，给打个折啊。小贤也挺好面的，说给打个折。赵三讲话，不用啊，打折就是瞧不起我。那谁呀、啊？那个红五啊，去把单买了啊，给扔5万啊。左红五瞅眼赵三，说操你妈，这葫芦里卖啥药啊？这也就3万多块钱，扔5万，去买单去。小贤一瞅，不是，哎。三哥，不，啊，这老周讲话用不了存着啊。那个小贤一瞅，这别太敞亮了。有人说那不拿钱砸小贤的吗？嗯，你就砸你也得劲儿，砸你不得劲儿啊。贤哥一瞅，行，三哥，那这么地，我还有点别的事儿，我就不陪你了啊。然后那个你们喝着玩着啊，叫点姑娘啥的，你放心吧啊。那你忙着留个电话。哎，小贤有大哥大，赵三有大哥大，小贤大哥大是林永金林老板给配的，这不互相留着电话呢吗？啊，贤哥讲话，你玩着啊，小贤就走了，走了出去了吧。咱说小贤吧，就觉得赵三这小子挺敞亮啊，到这嘎达很尊重自己，因为在小贤的心目中，赵三确实也算是老流氓，比自己年纪大7-8岁呢啊，而且来还挺尊重自己，到这嘎消费，哐哐哐花3万多扔5万。就3万多人家为啥来花呀？你心没比逼数啊，对不对？贤哥回挺高兴乐乐呵呵的啊。那这时候啊，贤哥肯定也问这帮兄弟，这个赵三这个局子挺挣钱呐，这逼挺有钱。哎，兄弟们讲话，那个挺挣钱。这个玩到晚上8点多钟去的啊，就玩到9点钟都不到。赵三一瞅，行了，都搂着姑娘，别玩了，别玩了，别玩了。啊，收拾收拾，走走吧。
王志讲话，姐夫，这走了，这酒这刚起个两瓶，老洋炮子二十瓶啊，就起个两瓶，说就刚喝两瓶酒，这姐夫那啤酒还没咋喝。哎呀，我让你们来喝酒来了啊，走回去。不是，姐夫，那酒打包，打什么包？打包。服务生一瞅，那个三哥你好，那个酒咱们能存，喝不了啊。就是很多酒吧夜总会你点的酒喝不了，挺贵的，可以存那个，下次来说我上次存那啥酒再给我拿出来，对吧？哎，赵三讲话，存什么存啊？存的不存，下次再来再点啊。走，三哥领着兄弟就往下走，王志都气完了，说这我姐夫这么能装逼。这帮人下楼啊，老铁啊，出门走了，留下这个老周啊。老周跟那服务生俩人交流，服务生讲话，周哥太牛逼了啊，点3万多块钱东西，再加上烂糟小费人单打的5万块钱，酒剩的都没动啊啊，我让他存他也不存。老周讲话，我擦他妈，这个赵红林呢能成事儿，没错啊，赵三真是成事儿的主。赵三有赵三的想法，我告诉你，他这5万块钱可不白花。你看看赵三花5万块钱，他办多大的事儿啊！你大伙儿听好啊，赵三为啥来交小闲嘞？三哥呀，刚出这个大北郊监狱出来之后吧，他对社会的格局呀，他不是特别了解。而且三哥他不是纯纯的流氓，这时候梁旭东还不行呢，我说啊，于永庆也白鸡巴扯。93年，赵三心讲话呢，说我得靠个人啊，有啥事儿啥的啊，那活动先瞅我跃跃欲试呢。那有人说赵三那不知道那活动先跟小贤关系好，他并不清楚，哎，他并不清楚啊，他不混社会。这不吗，三哥，事实上我解读的三哥这公子啊，他教小贤是为了碰像果冻贤那样式的比较牛逼的啊，真他妈找他麻烦的好有人帮他忙啊，但是他没用到果冻贤身上。哼，有儿啊来了，说1993年长春的江湖社会啊还没有一把大哥啊，群龙无首的年代，小贤也只能在南关区啊号称大哥。那这时候那咱就得说，南关区啊自古以来在长春这个社会格局上啊，它就是个举足轻重的东西啊，一个地方啊。有句话说得好，好男不娶桃源路，好女不嫁八里铺。说是为南关区桃源路这一带啊就非常非常乱，哎，就出社会人。那1993年这时候的桃源路，我跟你说啊，流氓的老多了，那年代我跟你说就是打仗斗殴那都是小事儿。啊，桃源路这嘎有一个大流氓子，不照小贤差啊，他并不是长春人啊。那这一天在这个南关区桃源路上啊，咱说了啊，有这么一个大型的这个旅社就被这个一伙人给承包了啊，就是一个民居的楼吧，屋里面始终啊这个盘踞着12、13个人，其中啊有一个大哥躺在床上栽歪的啊，三儿啊，下楼买点吃的。妈的，几点了？都他妈饿了。中午他妈吃点啥呀？给我整点猪头肉，我们吃点猪头肉。哎，是杨哥，我下去买点菜。谁呀？啊，你在长春的故事里面，你能听过这个人啊？南下支队回来的张红岩啊。这个张红岩呢，是当时可以这么说啊，是他也属于最早这一批上那个南下支队参加的咱们吉林省的这批人啊。他刚开始去的时候他岁数小啊，他岁数不大那时候啊，年轻的时候就去了。然后这个咱说这个严打之后，这个南下支队被取缔了之后啊，该抓抓该崩崩该判判。哎，张红岩不就流落窜到这个长春了吗？回到长春之后，张红岩呢领着南下支队的原班人马，他是个小队的队长啊，他是虎队，也不是鸡巴豹队的啊，那时候有龙虎队啊，龙虎豹队，他是其中一个队的小队长啊，就是管个十来个人，他这个小队就幸免于难。这不张红岩领着这伙人就窜到这个东北了，回来了，回老家了，回长春。就在当时这个桃源路这块啊，哎，租了一片民房就住下了啊，回来准备东山再起嘛，混大点。张红岩手下有个小子叫金三儿的啊，胖胖乎乎的，个不高，多高个儿？1米6多的个儿啊。他也是南下支队的原班人马。有人说南下支队到底干啥的？这个南下支队呀，什么北上支队的，这就是啥呢？啊，比如说往南方去坐火车承包的这几趟线啊，那
哎，那就叫南下支队啊，北上啊，南下呀，往东北来的啊，可能叫北下，就是以这个名字起的，然后分几个人一组，几个人一组上火车上偷包，别小看这些小偷，那年代的小偷都敢杀人，为啥？了解大背景时代的人都知道，那个年代啊，你偷到一定金额，好像盗窃达到4、5千块钱就可以毙你，啊，就可以枪毙你。所以说，他们爬大轮的这帮人啊，就蹬火车爬大轮的。我跟你说，你盗窃物资也好，盗窃案件也好，你不用多，有的一起就过万，那可以说抓着就可以够毙。那时候一整跳火车的、爬大轮、跳火车都很多啊，腿被压折啊。所以说，这帮人敢干，知道不？哎，身上个顶个都揣着家伙事儿啥的，敢干，玩命之徒。这逼呢，眼睛有点斜楞的，然后吧，他天生有点残疾啊。就是个不高，我跟你学的一学啊，就是他这个有点罗锅啊，有点罗锅。然后呢，这个脖子吧，你像咱们这脖子能左右晃啊，这么摇，哎，他呢那脖子吧，哎，他摇不了，他这脖他要瞅你就得全身转过来，明白啥意思没？脊椎有问题啊，就这么个人啊，脊椎有问题。然后呢还罗锅，知道不？脖子还得歪歪啊，就这样式的。都管他叫歪脖子啊，歪三儿、歪脖三儿啥的啊，就这么个人。这不歪脖子啊，这个金三儿下楼了，没啥事儿，张红阳让他买点吃的嘛。这金三儿下来吧，金三儿也是掏包出身呐，下来没啥事儿。这一天呢，金三儿溜达的就发现这个小区对面啊，有个没牌匾的这屋，他妈天天绿绿红红进进出出的啊，好像他妈社会人来来回回进进出出的。啊，说他妈在这屋里是干啥的呢？这不金三儿过来了吗？门口啊，这个王志他们抽烟呢，金三儿过来歪个脑瓜子，兄弟，屋里干啥的？王志瞅瞅，进去不就知道了吗？看看呗。金三儿没吱声，推门进去了。一推门，屋里面啊，那赵三儿的厂子那工人十来桌，天天爆满，什么牌九、麻将的啊。那屋里面那黄亮那小荷官，来来来来，压的多，赢的多，明天买个摩托车，来来买定离手了，哎，开来，哎，赔大赔小，哎，五马长枪的，屋里抽烟的，干啥的？金三儿一瞅，耶，是个橘子，这金三儿啊。往屋一进，正好啊，溜达的男人哪有不好赌的？你说啊，这不金三就溜达就来到当时咱说了，哎，黄亮这桌了，黄亮拿着牌九啊，金三往这一靠，因为他长得比较奇怪啊，就这个脖子，旁边的人都瞅他啊，金三讲话瞅我干鸡毛啊，金三挺猛的啊，那个这咋多少钱可以押呀？金三那时候老铁手里有多钱呢？93年啊，金三兜里面揣着张红岩他们等人全部的家当，他是管家，有个18000块钱，那挺牛逼的了。那年代啊，哎，这不揣起来了吗？搁这兜揣着，人家讲话呢啊，100元起步啊，这桌的啊，100元啊。金三一瞅啊，黄强讲话了，押不押，哥们儿？瞅半天了，金三一瞅这，寻思寻思，哎，妈的！爸兜里面掏200，来一把。他不咋会玩，金三压上了老天门，哐哐一开牌，金三赢了，哎，200变400了，哎，瞅瞅，差点还挺高，嘿、哎，赢200。紧接着888，金三啊就又扎了几针，赢多少钱？老铁啊，赢了800块钱。哎，金三挺好，因为啥呢？这小子不是特别好赌的人啊。然后赢了800块钱，这金三还挺有定数的啊。今儿这么地，因为张国阳他出来的时候都已经鸡巴11点多了，张国阳他买菜去嘛。哎，这不就揣钱，12点多钟出来了，这不得给大哥买菜去，还有一帮兄弟呢。金三出去，心讲话赢800块钱，93年挺牛逼了。说买点啥，吃点火锅吧。那年代实行吃火锅，金三到市场啊，也是学赵三一样，提了2个小王八啊，买点火锅啥的，哎，提了点肉片、酒啥上楼了。往屋提来这么一进啊，金三讲话，大哥，我回来了。哎，今晚吃火锅。屋里面兄弟们也都抬头，因为张红岩拿回来全部家当就那1万多块钱，要说他们天天吃盒饭是扯犊子，为了省钱就买点青菜，完了有时候买点肉啥的去做省钱，一顿饭估计也就超不过100块钱，加酒的话有5、70、80够了。这一瞅金三提了这么多东西，兄弟个顶个眼睛都直了。张红岩一瞅，哎呦我操！
你干啥呀？西三啊，发财了？不过了？西三说，大哥，今儿这不大礼拜吗？改善改善伙食，也没发啥财。在楼下呀，有个局子，我上去压几把，赢几百块钱，哈，这不当我请的啊？吃吧，吃吧，吃吃。张恒言一听，齐三啊，那赌博呢，基本上都有鬼啊，别鸡巴玩那玩意儿，而且那玩意儿一玩就上瘾，知道不？咱们这回回长春呢，第一不干扒手啊，第二呢，也别瞎鸡巴整别的。咱们是奔啥回来的？忘了我跟你们开会讲了。咱们他妈奔混社会回来的啊！咱们东山再起啊！哎，张红岩这时候干啥？主要我告诉你啊，没啥事帮这些老板，哎，要个账啊，打个账啊，评个事儿啊。比如说你通过朋友找到张红岩了，你妈逼那家饭店老板跟我嘚儿喝的，能不能帮我砸他一下？严哥，多少钱呗？5000。那年代给5000块钱，进屋把店就给你砸上啊！严哥比较猛，所以说他这帮兄弟就是主要以打仗找事儿摆事儿挣钱，然后啊，炒起自己的热度。名气越来越大，他准备要有想法了啊！说以前小偷小摸这事儿不能干了啊！这红岩大哥从南下支队回来讲话，说不能干这玩意儿了，这玩意儿登不上大雅之堂啊！说还得混真正的社会，这不就告诉金三吗？说别鸡巴去了啊！那玩意儿都他妈有鬼的，那玩意儿这啊！金三说，我知道啊！这不当天晚上啊，张红岩、金三他们喝的挺好，哎，小火锅吃上了。隔了天啊，这张红岩呢，第二天没啥事儿，这不。他们除了办事帮别人打仗摆事儿，出去可能有时候偶尔出去喝点小酒啊，基本给楼下一糗。这个金三啊，到楼下，你看说不让玩不让玩啊，老铁，赌博的人，还有他妈的好嫖的人，还有一个瘾君子，这几个人，那瘾头你能劝住吗？啊，金三下楼去买菜，就走到这个，金三也懂，那赌博都是糊弄人的，那逼玩意儿啊，江湖骗术他懂，哪有没鬼的？那玩意儿就像那个有魔，尤其你第一次还赢了，老铁啊，有没有这经历的？上游戏厅偶尔的玩了一次币什么玩意儿，一拍他中个大奖啊，赢他妈上千块钱或者赢几百挺好，哎，就上瘾了。哎，我最早也玩那玩意儿都是，这金三到门口一合计，昨天赢他妈700-800，啊，我今儿我再试试手气，哎，就鬼使神差的又走进去了，啪一推一进屋啊，有人一瞅，哎呀。这逼不那个歪脖子吗？昨天他妈没啊，又来了！哎，金三瞅瞅他，啊，哎呀，黄亮一抬头，哎呀，歪脖，你压呀？其实黄亮他们鸡巴说金三歪脖子，我跟你说，在外面金三都能干你，但他妈金三吧，在这耍钱这个局子上吧，金三也没鸡巴生这个气，没跟他一样，啊，就从这一天开始吧，金三就上就在这屋里面，别人一瞅他脖子歪呗，哎呀，歪脖，哎。歪脖三儿哈来了哈，哎，金三儿讲话，我有名有姓，我叫金三儿啊，那你叫歪脖三儿吧，来歪脖三儿玩玩会儿啊。金三儿讲话玩吧，操你妈！哎，点儿也高啊，连他妈赢6-7天，天天赢也不多，1800块钱，但是在这地方啊，就是跟大手比不行啊，就跟这些，咱说赌徒天天能有多少钱啊？93年。就是平常的赢1800，天天来赢的，这就是被就被这局子里面人就注意了，这逼挺厉害呀，天天赢钱啊！金三天天买好吃的回去改善伙食，又买酒又买啥的。张红岩的瞅着金三就说：“金三，你是不是他妈又耍钱了？”哎呦，杨哥，你这不这咱得吃点好的，兄弟们打仗办事不得有劲儿吗？哎，反正天天乐呵回去。但是老铁啊，好景不长，金三玩他妈一个礼拜，那不能天天赢啊！这一天。金三来了，进屋里面也有人找，哎呀，来歪脖三，来来来，整两手，整两手。金三往屋一进啊，往那桌上一站啊，哎，开压。但是啊，这回完了，金三这一天，老铁啊，把之前赢的钱，之前赢个4000-5000块钱啊，一天把这钱全他妈输了啊，哎，就输多少钱？15-6000一天啊。但是还好在啥？他花的钱是他赢的钱吗？那你说？你看，你赢的钱你花了，你输的钱是自己的钱啊，这不就动本了吗？回去心情挺不好啊，那还行，没输光，因为啥？因为严哥的生活费啥都在这里呢，这个团伙呢啊。金三回去了，今天可能就买点鸡巴青菜啥的，肉都没买啊。回去了啊，回去张红岩瞅瞅，说金三啊，买啥了？不让你买点排骨啥的吗？那个卖肉那个排骨今儿没了，明儿再说吧，严哥啊。啊，
排骨的没了，这么早没了啊？行吧，那就吃点别的。哎，对，连了三天，金三连输三天。第三天，金三把他妈的这个团伙的公款全输没了，啊，输青皮耷拉膀子出去了。最后这个可能10块钱他妈留下买点菜得了，10块钱也不让压啊，买鸡巴10块钱菜上楼了，神不守舍的。哎，人一输了就没筋骨当了啊，脖子更鸡巴耷拉了。一进屋，提了两土豆子、黄瓜啥的，茄子往那一放，杨哥回来了。张翔一瞅，不金三啊，你这两天这个精神状态不对呀、啊？你干啥去了你？杨哥，我没干啥，这两天不舒服，不舒服。你是不是干啥了你？干啥坏事了？没有，杨哥，我真没有。眼睛还斜了啊，他这眼睛一说话。就我还学不明白啊，瞅你就像瞅他似的。杨哥，没有，啥也没有，这两天可能感冒了。张红岩也没当回事啊，你今儿吃啥呀？土豆炖茄子，撑死老爷子啊，就这出。当天晚上金三觉都没睡着啊，那明天吃鸡巴啥呀？大伙还等着买烟买酒啥的呢，钱都给他了，那团伙。到第二天，他不能说他要说张红岩搂他揍他，那张严哥那不惯着他，你妈的逼他不让你干啥你干啥。所以第二天上午10点多钟，张红岩讲话：“金三啊，今儿吃点好的，大礼拜了，买点好东西啊，再抬两箱啤酒啥的，到时候啊。”金三一瞅，哎，金三下楼了，搁鸡毛买呀、啊，兜比脸都干净。金三一出门，小风一吹，擦他妈的一掏兜，溜溜达达的啊，这金三啊就来到这个局子门口了，门口呢，那个王志涛在嗑瓜子呢啊！哎呀，歪脖三儿嘛啊，玩吧啊，玩进屋。金三瞅瞅，操你娘的小逼崽子，骂我！金三没鸡巴搭理王志，进屋。进屋了，有人，别人也看见这个金三了，哎，歪脖三儿吧，来来来来，整两把，整两把，操！这两天点不行了吧？输拉拉胯了吧？金三啊，是不是金三？哎，金三这屋里好几个人打招呼啊。老铁，今天金三来干啥嘞？是来耍钱来了吗？金三今天可不是来耍钱的。金三往屋一进啊，这人也张的，哎，外婆三过来整两手啊，打会麻将啊。金三啊，不是不叫金三的，不管他叫金三的，管叫外婆三啊。外婆三来过来啊，喝会牌酒啊。金三搭脑瓜眼瞅瞅，没钱，输拉了啊！哎呦我操，输拉了，不幸了，输拉了。或者卖火单，看你们玩意儿不行吗？看你们玩一会儿啊，卖火单。哎，金三讲话，操你妈的！你们谁骂我？谁管我叫歪脖三？我他妈对你们谁下手？哼！哎，屋里面讲话，来买定离手来！这帮何官、黄亮、啥黄强，他们哥们都搁这忙活着啊，一帮人。哎，帮左红武看场子啊，在这个里面有个屋一待，有事招呼一声。王志里突外跳的，来回就进进出出的。这他妈金三在屋里面瞅瞅这儿，瞅瞅那儿。麻将桌这嘎子瞅一会儿啊，一过来谁打招呼？哎，歪脖子，嘿，瞅一眼，哎，操你妈！你说我歪脖子，我就对你下手吧。金三在屋待了10来分钟，就待10来分钟，这桌串那桌，那桌串那桌的，哎，不大一会儿，哎，这时候93年冬天的啊，就刚开春，哎，金三啊，刚过完年嘛，金三揣个小插兜，哼，在屋里面啊掏了5个小钱包，哈哈，没毛病，因为南下支队就是。就瞅这逼玩意儿，我跟你说啊，那就像那啥似的啊，就像自己家似的，特别容易。那个，而且赌场大伙都关注这个是发牌什么出牌啥的，谁鸡巴瞅金三啊？那实质上金三坏规矩了，老铁。有句话说得好，叫金融蓝葛是一家啊，就赌博的、耍钱的、混社会的、什么鸡巴小偷子，他们都算是一大家族啊。金融蓝葛嘛，骗子啥的、小偷啊，什么鸡巴卖大力丸的，都是一伙儿。事实上正常这个规矩你会发现小偷都不上赌场偷东西，不允许坏这规矩的，我跟你说这是江湖大忌，明白没？我说这意思。哎，所以说啊，这金三讲话，操你妈，让你们他妈糊弄我钱，我输10000来块我能得劲吗？再说你妈逼，你们骂我金三歪脖子的，操你们都是啥呀？金三偷5个包，偷5个包，这不金三就出去了吗？啊，瞅一会儿没啥意思，走了，到外面找个胡同子，叭叭叭把我小钱夹，那时候都小皮夹子，把我小钱夹往出一掏，钱倒不多啊，4000多块钱，
但93年4000多也不少啊，这金三儿啊，把这4000多块钱往出一掏，哎，快票都有啊，50的、100的，什么10块的，把那皮夹子啪啪全扔了，哎，他五个包，金三儿揣着小，哎，揣着几把小钱包，那个把钱一扔，把揣着钱就走了。当天晚上该说不说啊，买的吃的喝的啥那就不差张红颜，咱就不说了啊，金三儿挺得劲儿。而且啊，按照江湖规矩，金三儿估计这一辈子都不能再去那个赌场了。就你偷东西也好，你上哪嘎子偷完东西，你不能再回这个案发地了吧？金三儿走了，金三儿走了，乐呵的小牙一支啊，走了。这屋里面啊，咱说了，剩这些人在这屋里面耍钱的这帮大哥呀，啊，来来来来来，黄强讲话了，要买压不压了？哎，来来来，买定离手了啊，高哥压不压？压不压啊？哎，一个大哥啊，压，等会儿啊。呀，我包呢？哎，我钱包呢？不是，黄亮讲话，你说这啥的？大哥，你压不压呀？这没钱了？不是，你家有贼呀？我刚才钱包在兜里揣着呢，这钱包没了啊！这功夫啊，得说王志啊，虽然是小逼崽子，但是王志啊，在左红虎的带领之下。啊，王志就是有点崭露头角了。93年开始啊，有点性格。王志搁旁边一听，你妈的说他妈谁家有贼呢？你他妈是不是落哪嘎子？好好想想啊，别鸡巴往这整事儿啊。不是，人本能的啊，他一说他包丢了，你搁屋里面你也得摸你兜啊。旁边有个小一摸，哎，我包没了，哎，我钱包没了，我钱包2000多呢，哎，旁边有人，哎。我钱包没了，哎，我包哪去了？谁他妈拿我包？瞬间啊，王志、左红武在屋里面也被招出来。哎，五哥，你出去看看去，说丢钱包了。左红武往出一出，说怎么的了，小志？王志讲话，五哥，那个刚才那老张说他丢钱包了，这刚才这好几个，这小李子也说他钱包丢了，是好几个人说钱包丢了。左红武一瞅，因为赵三没在家啊。没啥事儿，社会混的有点名了。赵三出去的应酬啊，赵三没在家。左红武一瞅，啊，小志啊，去先把门关上啊。那个谁也别走了啊，谁也别走了，丢东西了啊。但是放心啊，那个我三哥没在家啊，我主事儿，我说两句啊。大伙放心啊，不管你们丢多少钱，几个人啊，对一对，看看几个人丢包啊，咱们看看啊。如果包真在这屋丢的啊，找不着的话。这个咱们赌场啊，负责到底，肯定拿给你们。我三哥不带差事的啊！来来来，看看，哎，这不就王志那边就把门就给关上了，谁也不让走了啊！我黄强、黄亮这大伙都啊，紧接着左红武讲话了，说那个这样啊，你们丢多少钱？几个人丢的？这五个人啊，还行，没有更多的滥竽充数的。一算，说丢了4000多。左红武一听，那个这样啊，那个黄强啊，给三哥打电话，让三哥回来。我左红武说两句啊，这个屋里面的人都别走。钱虽然不多啊，4000-5000块钱，但是呢，可是好说不好听啊，这屋也不没有贼，哪有贼呀？你这么的，那个你看看那啥，那个，这个大伙没丢包的，看看让这几个大哥得劲儿啊，咱们那个把兜都翻吧翻吧，让大伙看看是不是啊？表明立场，咱不是说搜你们啊，大伙都掏掏腰包，众人瞅瞅，这啥玩意儿？哎，我这可没有啊！哎，讲话了，有个人。搜啥搜啊，红武啊，那偷包的人早都走了，可能啊，那是能在这边偷完东西在这待着。王志讲话，可不是咋的？哎，你们想想，谁靠你们身边了啊？这玩意儿他妈谁偷东西，他也得靠你身边，谁靠你身边了啊？说谁靠身边了？这五个人，瞅瞅其中一小子，妈那逼的，刚才那歪脖子那小子在我身边转一圈。旁边那俩小瞅瞅，该我这嘎子也他妈打个招呼，还拽歪脖子。哎，五个人异口同声就说了，他们不知道叫金三儿啊，金三儿没这么名气。歪脖子，对，就那歪脖三偷的，他妈的就他偷的啊！这时候啊，左红武也听明白了啊，总来耍钱有个歪脖子，眼睛斜楞的啊，操你妈的！那是差不多就破案了，说别走了，别走了，说那个等三哥吧啊，你们放心啊，这个钱呢在赌场偷的绝对差不了。这时候啊，赵三也接到王志的电话了啊，赵三听怎么的？是改包，这包还丢了，三哥就回来了。三哥回来一推门啊，这赵三一进屋，哎呀，红武啊，王志啊，哎，大伙都瞅瞅，哎，三哥回来了，三哥，哎，三哥，哎，都跟赵三打招呼。赵三一瞅，说那个几个人丢包了？
啊，这互相瞅瞅，说是走后屋讲话，是三哥，就他们五个都丢了啊，说一共丢五个钱包，好像4400块钱。赵三一瞅，谁偷的？说总上咱家来这一个礼拜啊，输了一个礼拜了，上两天赢点，好像总体来说输了，有个小歪歪脖子，都管叫歪脖三儿啊。但是这今天走了，不知道以后能不能来了。赵三讲话，那还来个鸡巴了？这样啊，没事。那个大伙来捧我赵三场，是不是？该我赵三这嘎丢的东西我负责啊。至于我能不能找着他是我的事儿。那个钱呢，输多少钱，咱这那个丢多少钱，咱赌场给啊。哎，咱们也别对外宣传，也不好这事儿，是不是？好像咱这嘎咋回事儿似的。这不就赵三把这个钱给赔给大伙了？但老铁啊，如果你在这赌场玩的，就说你没丢东西的，你都得觉得赵三仁义吧？花4000多块钱，而且这蓝宝子来回乱走的话，就得说赵三那天人家。绝对仁义，哎，三哥讲话4000多块钱无所谓，一把牌的事儿，哎，但不能失去咱们的赌场的名儿。这不，这些人都得着钱了吗？也没声张啊，这个事儿啊，咱说就过去了啊。哎，也鸡巴没地方找，鸡巴歪脖三儿去，张红岩的兄弟。那咱说了，金三儿也不能再去了。但金三儿啊，第二天啊，老铁，就第二天，事情发生就在第二天。这金三儿没啥事儿，兜里有钱了。4000多块钱，金三儿啊有个爱好，这逼呀好色，没啥事儿吧？兜里面钱还不太多，但是也好玩。那个年代老铁也不算便宜，得几百块钱啊。就在这个当时，这个咱说桃园路上啊，有一个叫这个鸿祥大浴池的啊，也不叫鸿运大浴池的，有个浴池挺大，这不当年也刚开浴池嘛。这金三儿这一天下楼，人张红岩让他说去采购去吧，他就属于张红岩手下的一个哥们儿啊，管采买的啊，管点公款。这逼下楼了。啊，打仗挺猛的，你看这笔啊，金三儿，这金三儿下楼了吧，去买菜，寻思下午啊，中午说买点晚上饭，下午没啥事儿，金三儿瞅瞅这个鸿运大浴池，这不吗？啊，以前就来过，这嘎有小女儿啊，按摩按的挺好，哎，咱们所说的按摩按的好啊，你们也都懂啊，有特殊的那种服务啊，多少钱呢？93年就300块钱啊，半个小时也就那样。这不金三儿总来嘛啊，有钱就来。金三儿来，洗个澡，洗个澡，叫个小女儿啊，咱不多说，不废话啊，完事儿金三儿给二楼一个包房就出来了啊，给二楼单独的那个单独小间儿啊，说给你按摩，然后进屋啊，说大哥你穿太多，给你脱脱吧，哎，衣服脱啥那种摁啊，你们就都懂的啊。金三儿也完事儿了啊，金三儿他妈讲话了，下午3点来钟，说正好去买点菜，回去他妈的给严哥做饭吧。哎，从楼上就往下下，他从楼上往下一下，正好啊，这楼下，老铁啊，楼下是个大厅啊，这个浴池是个大厅啊，这个大厅里面啊，正好呢，哎，来了一伙人，有个四五个人，其中有这么一个大哥，老铁哈，也刚进来，刚换完拖鞋啊，洗个澡，哎呀，金三从楼梯上往下走，这个大哥往上。这大哥呀，在这个赵三厂子丢钱，其中一个人姓张，老张啊。这老张一抬头，哎呦我操，这不那鸡巴歪脖子三儿吗？你妈的，歪脖三儿啊，一眼也看着老张了。歪脖三儿亲讲话，那逼不是他妈之前我偷包那赌场的一个小耍钱的吗？咋回事呢？啊，哎，金三儿领丁这一碰见也是一愣啊，但是紧接着金三儿表现挺那啥，挺正常。哎呀，来洗澡，大哥，我刚洗完，我先走了，大哥。哎，金三低脑瓜就往出走，这老张一瞅，哎，金三啊，他不知道就不管叫金三，他不知道叫金三，他妈走他妈金三金三，歪脖子，哎，一拦住歪脖三啊，歪脖子，金三讲话，干啥啊？找你有事儿，走，跟我走一趟。不是，我跟你走上哪儿？你要干啥呀？干啥呀？我告诉你啊，他妈的，红林三哥找你有事儿啊，走！哎，那大哥一个眼神，身前有3、4个人一起去的。你金三再牛逼呗，1米6多个再绑吧，人家4、5个人呢，几个小架金三。哎，金三讲话，你他妈撒给我，赶鸡毛！哎，走吧，走吧，走。那4、5个人薅他不像薅小鸡似的，哎，就往赵三那嘎子捋。从这个浴池斜对面啊，没多远啊，往赵三那去。金三赶半道骂骂咧咧，但金三也没害怕，为啥？我他妈不承认呗，抓贼抓赃，你也没抓着我赃，对不对？我怕你那逼玩意儿。哎，
这不嘛，金三也没怕，大不了不承认呗。哎，就给金三薅去了嘛。下午四点钟左右，赵三、赵红林呢，红林三哥还有左红武、王志他们都在屋呢，赌场的屋里面老多人了啊，得有二十多人啊，二三十人吧，在那嘎子玩的啊，就把远处的打麻将就不说，就在他跟前压了个牌九的，就二三十人围了一大圈，啪门就推开了。没推开啊，金三夹脖子被人就夹进来了啊！哎，红林三哥，三哥，三哥！哎，赵三喝茶水呢啊，一抬头一瞅，哎呀，老张啊，怎么的？三哥，就那笔偷钱包，爸把他一撒开啊，金三搁这屋里面啊，这么一推金三，金三脖子一歪歪，这干啥呀？这是你们想干啥？赵三、王志、左恒武，因为赵三没咋见过这小子，赵三不咋在家，今天在家啊。但王志、左恒武他们一眼就认出，这不就偷钱包那小子吗？这不歪脖子吗？啊！王志一瞅，姐夫，就这逼啊！你妈逼养的，敢他妈偷钱包！操你妈，偷这儿来了！王志眼睛手也快，旁边啊，他们因为赵三这局子吧，管吃管喝，你要喝点啤酒啥都免费成箱的啊！王志从那啤酒箱子里面直接就薅出了一瓶啤酒了啊！带水的照那个金三的脑袋，金三搁这嘎子瞅瞅这边咋的？你们要干啥？王志手中的啤酒瓶照金三脑袋，操你妈啊！啪的一下，我让你偷！啪！哎呦我操！哎呀！金三一捂脑袋啊！你他妈敢打我！赵三一瞅，兄弟啊，你坏规矩了啊！金钟蓝葛是一家。你说你啊，你说你上火车站上汽车站偷去人多多呀，是不是？你说你跑这儿来祸害自己家里人的啊，你这不是欠揍吗？啊，大伙也说是啊，啊，你他妈上这儿来偷钱了。金三一瞅，你妈敢他妈打我，你妈都他妈废了逼养的啊。哎，赵三一听，三哥一笑，你说怎么的歪脖子？我们废了。金三一指赵三，你他妈废了，你敢打我。哎呀，本来吧正常抓回金三，正常你把钱要回来啊，给他两下跟滚犊子得了呗啊，不是什么大手子啊。本来赵三在这挺火的，那玩意压不住啊。三哥一瞅，我们废了，兄弟你告我们咋废了，来今儿钱都不要了啊，来就赵四千都给人削，都偷谁钱包了，给屋的来大伙一起揍他啊。三哥讲话了，揍他。这他妈一句话，本来他妈丢钱的那四五个人在这屋里面就三四个，再加上卖单的瞅着小偷子就来气，打便宜仗的在家上去，瞬间20来个人把金三围在中间，操你妈，噼里啪啦叮当就一顿揍。金三一看挨揍，三哥那金三咱也得叫三哥啊，金三这逼也猴啊，小偷子嘛那手得护住啊，干这活的啊。金三把手往那个鸡巴肚子里面这么一塞，一滴脑瓜子叮当，大伙就开踢，操你妈，噼里啪啦。三哥一瞅，本来赵三还想审审他的啊，但赵三一瞅这逼把手都放在个这个裤兜子里面藏起来了，说白了因为赵三啊是蓝马啊，赵三是啥，是他们老千，一个老千一个小偷啊。赵三的师傅都告诉他说，三啊你走江湖之后你注意点啊，就打仗真避免不了，一定把手保护好，包括钢琴家就这几个啊，这不都属于这个保护好手。赵三一瞅都不用问他了，指定他偷的，那小偷蓝麻的这是最保护手的，这边把手藏起来随便踢啊，踢了得有他妈10来分钟，那给他妈给这个猴三踢懵逼了都啊。老铁啊，这时候啊赵三一瞅差不多一摆手，停，别打了。哎，大伙叮当的啊，金三脑瓜挨一瓶子，还挨一顿大啤酒，这不踢不完了吗？啊，大伙也都散开了啊！屋里面赌场的人得有一多半踢他了。金三打本来长得就这挺怪异的，给踢够呛，嘴唇都踢翻了，鼻子也出血了。啊，金三踢赖踢的，你们他妈敢打我？赵三一瞅，说：“我告诉你兄弟啊，打你，因为啥打你？你不知道吗？啊，你不欠揍吗？”自己家人偷自己家人啊！我还是那句话，你破坏规矩了，兄弟啊！今天三哥心情好啊，我他妈的就不难为你了啊！赶紧滚犊子，滚！哎，这不黄腔黄亮上去啊，就把这金三从这屋里边啪嚓，哎，就他妈给扔出去，扔出去的金三在这外面啊，在地往起一爬，人赵三屋里面人马上就有问的了，说三哥怎么让吐脏呢？他偷包了。赵三一笑，行了。吐啥吐啊，
打他打那样呢，张三讲话花个四五千块钱揍他出出气挺好啊，不要不要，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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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赵三就回屋去了，但赵三不知道，他可惹事儿了。你看啊，在90年代也好啊，啥也罢，你打了小的来了老的，你打小的他们肯定牵扯到大人物。金三不是特别牛逼，但金三是大哥张红颜牛逼呀、啊。这不金三哭唧的被打那个逼样啊，金三菜也没买啊，一裹衣服上楼了。张红颜在屋里面看电视呢啊，还有几哥们啊，张红颜都饿了，操啊，下午5点多，金三干鸡巴啥去了？还不回来呢？啊，是大哥，我都饿了。哎，爸，金三有钥匙，自己把门打开了。打开门一进屋，哭咧，金三讲话了。哎，严哥，屋里人也瞅着金三级别不低，搁这团伙里面他也属于前几号。哎呀，三哥，咋的了？这是咋的？这谁给打了？张红颜在床上坐着呢啊，怎么的了，金三？啊，杨哥，我让人给我削了啊，10来个人圈踢我，打懵逼了都。张红颜这个人呐，老铁啊，最鸡巴护犊子，你知道吧？就是人吧，混社会的大哥，你要不罩着兄弟，你也混不大。张红颜之所以朋友遍天下，张红颜可以说北上广深哪都有朋友，张红颜人面挺广的。严哥别管怨不怨兄弟，他贼信兄弟出头，他拿兄弟就当他妈自己孩子一样，这实话啊，非常非常照顾兄弟。张红颜往前一写，本来他想做大事回长春啊，结果这张红颜，咱们讲的这个什么什么小贤的也好，俞永庆也罢，他们都没成长到顶级呢。但是这时候的张红颜在南关区这个桃园路这一带绝对占片啊，狠人挺有名。红颜啪往前一起，怎么的，金三儿，谁给你打了啊？因为他妈啥不打的你，给打这逼样。哥，也怨我，是这么回事儿。前两天耍钱儿啊，然后他妈后来输了啊。我他妈不让你耍钱吗？不告你十赌九赢吗？啊，十赌九诈吗？哥，我道理我懂，他妈的逼的，他们出钱儿肯定得赢我钱，我不得劲儿，我这菜钱都输没了。我今天我前两天我去我就求几个包，都他妈偷了我的，我就偷回来呗。张红颜一听也没说啥，偷了5个包，4000多块钱，让人给打这逼样，谁打的？严哥，就楼下斜对面有一个赌局，就那屋老板领着人打的。张红颜一瞅，兄弟们，操你妈的，打我张红颜兄弟，把僵尸都背上。他这屋里面，因为张红颜这阵说白了。就是咱们讲过的人物啊，他属于这种是刚刚起步，就算是啥帮人摆事干狠活的呗。屋里面刀枪棍棒都是，兄弟们很快啪啪啪啪就拿出来，他一共就12、13个人啊。张红颜的团伙人不多，一共就12、13个人，他跟梁旭东还两个事，梁旭东后来兄弟非常多，啪啪啪就拿出了当时7、8把他们那个短的、长的、半截子的什么那个双管猎，他们砍掉把的啊，那个枪啥的啊，在家拿几把老军刺。拿出打仗院用军刺，这噼里啪啦把家事就给背上啊。张红颜瞅瞅能找着地方，能找着，严哥走。金三儿在前头领着，张红颜在后面跟着啊，这不吗，往赵三的局子上就来。这时候咱再说这个赵三儿吧，赵三儿打完金三儿，因为金三儿长得不像社会人，老铁啊，事实上金三儿长得吧，正常金三儿的师傅也不得意金三儿。为啥呢？金三是属于老了不求亲戚不爱那伙的，因为了解小偷这行的都懂啊。这个咋说呢，就是小偷这行嘛，你得长相你得很普通，说白了你得给你扔到人堆里面都不显眼不露水的，懂不懂？你说一个贼么哈眼的人往你身边一坐，在车上你不得躲着点啥？你肯定本能的把钱包都得搁手捂着。所以说金三长得呢，你想想啊，罗锅八相，骨骼怪异，脖子还歪歪，眼睛还斜楞着。你说坐你身边，你那么不防的呀？所以他师傅当时都说了，说你这种面相不适合干这玩意儿。他师傅当年就不准备教他啊。但金三这逼就，哎，就是你别管咋地，可能拜师的时候就像赵三似的啊。他这不金三领着这帮人往这来呢啊？赵三没当回事，金三也不像什么社会大哥的，没拿当回事。赵三在这屋里面啊，这个左横武他们在这嘎达喝茶唠着嗑呢，屋里面人还说呢，说三哥。啊，这正常打他一顿，应该他把钱吐出来。赵三一笑，哎呀，吐啥吐啊？揍他一顿得了啊！都鸡巴小懒子一个啊！正说话呢，就听门外那个门啪
一脚啊，张红岩啊，张红岩到门口，张红岩自己亲自啊，就夸嚓的一脚，赵三的门啪嚓就踹开了啊，老大声了啊，因为左红武挺猛的，左红武给赵三是背对赵三啊，左红武回头就屋里面玩的人，咱就不多说了，屋里玩的人都挺聚精会神的，赶那嘎子看这看那的啊，啪的一踹，大通躺啊，所有人都回头，左红武刚要说是操你妈。这个操你那个字还没说出来呢，妈字还没说出来呢啊，因为左红武吧也背了把家伙，给大家看场子也怕流氓子啥的闹事啊，左红武又把啥呢，这功夫左红武这功夫有一把这个哎东风三了啊，左红武刚要骂啊，而且本能的要摸腰，但一回头一瞅张红岩啊拿了一把长杆子啊，就这出去进来，张红岩的兄弟有的拿管的拿啥的啊，还有拿砍子的给手中啊，瞬间老铁人张红岩是地地道道的玩命之徒流氓子啊，一下就进屋十来个人，屋里面最大的手也就是赵三，然后这帮兄弟呢耍钱的都鸡巴耍钱鬼，能有多大的猛多猛的人啊，当时都懵了，张红岩拿着长杆子往屋一进，张红岩俩兄弟旁边喊操你妈，都跪下，都蹲下，蹲下抱个瓜子，哎都蹲下别玩了，哎左红武还要摸腰呢，赵三一瞅，哎，三哥瞬间就拍一下红武的就这个肩膀，啥意思？别动啊！来者不善，这个气场能看出来啊。赵三一拍啊，包括瞅眼王志，三哥非常果断啊，一摇脑袋。左红武把手伸回来了，他要掏出来，张红岩肯定得干残的啊！这不，赵三往前一上，这时候啊。也看着了，金三也旁边歪个脖子，知道咋回事了。金三一瞅，啊，杨哥，叫他，哎，一指赵三，领着人打的我。张岩拿着长杆子瞅瞅，谁是老板？啊，谁打的我兄弟？啊，操，瞎了你们的狗眼，知道我谁不？我他妈桃园路的，我叫张红岩。有人说报张红岩名好使不？非常好使。报出张红岩的大号之后啊，我一点不揽悬的说啊，屋里面的人呢就蹲地下的啊，玩家谁啊，他就张红岩呐，操他妈怎么惹他呢？赵三一听，谁张红岩讲话呢，谁打的我兄弟，谁老板，来来来来来出来。赵三一瞅，哈哈哈哈哈哎呀哥们儿，哎呀你就是红岩呐，你好你好啊，这店是我开的，我姓赵，我叫赵红林啊，那个都管我叫赵三，你管我叫这个赵三就行。张红岩瞅瞅把长杆子往兄弟手上一递啊，你就是把为人干的那个赵三呗，虽然说的都知道赵三干的为人啊，但是没人公开问，你公开问你能问出你咋问呢，那是杀人罪，那赵三能他妈承认说为人是我干死的吗？但没人敢问啊，他人家张红岩说你就是啊把为人干的那个赵三呗，赵三的名也有了，给这一片好使啊，听过张红岩听过他，赵三也瞅，但张红岩的名啊赵三太知道了。是我是我啊，那个红岩呐，听过你哈，都南关这块儿有啥事儿咱进屋里聊啊，今儿这事儿啊我跟你好好唠唠。张岩讲话呢，唠鸡巴啥呀，有啥事儿在这唠得了啊，这个赵三啊，我知道你啊，今天这个事儿啊我他妈张红岩最讲理啊，有一个算一个，都鸡巴听着点啊，你妈的我兄弟办的是不对啊，偷钱包是不对。但你妈的你们给打这逼样呢啊，那残疾人都打呀，没看着我兄弟残疾啊，人家金三残疾天生骨骼奇异，歪歪脖子眼睛还斜了，操你妈打这样啊。赵三一瞅，你看红颜呐，你给三哥个面子啊，这事儿啊咱好不好商量，因为啊你兄弟确实不对，你听我说啊，咱打人是不对，但你兄弟因为啥还得打你得知道啊，是不是，咱说了啊，给他输多了赢多了都无所谓啊，输了多了你找我都行，你这玩意儿你说你偷大伙钱包不那回事儿，而且咱们金融蓝葛是一家，红岩啊你玩社会走江湖的啊，我太知道你了啊，那你说红岩
你说咱们都算一家，那火车站汽车站有都是人，你说你这兄弟有这手艺，上火车站汽车站随随便便一转，那几十个钱包不成问题，那怎么能偷自己家人呢？不是那回事啊，对不对，红颜？所以说呀，啊，刚才我也没要他这个钱啊，教育教育他。张红颜瞅瞅他，你他妈放屁呢？啊，赵三儿，我兄弟你教育啊？用他妈你教育吗？啊？赵三儿一瞅，因为这么多人呢，赵三儿不能太拉呀。三哥最大的智慧就是啊，能上能屈能伸，但是绝对从来不掉链儿。三哥一瞅，红颜呐，那依你的意思，你想咋办？你说啊。赵岩瞅瞅，我说呀，赵三儿，我兄弟我说了是不对，但他妈他是个残疾人，你们给打这逼样。你打普通人我不管，你打我兄弟，钱说话呗。三哥一瞅，那你说吧，要多少钱？张红岩瞅瞅这桌子里面，张红岩知道这家有个橘子，但张红岩不耍，不上这来啊。张红岩稀，他不赌。张红岩一瞅，走过南闯过北的张红岩能不知道这橘子能挣钱吗？而且应该一天挣不少挣。你这么的吧，啊。谁打的谁拿钱，10万块啊，我他妈不难为你们啊。对。多少钱？10万。老铁啊，在1993年如果把一人打得鼻青脸肿的话，给10000都不少了，都是天价了。张红岩狮子大开口，可以这么说，张嘴要10万。因为张红岩那时候帮别人摆事儿，一个事儿也就18000的，有时候3000-5000他都办。拿10万块钱吧啊。10万块钱这事儿垃圾不倒，不拿钱你这个橘子你就别干了。张红岩可饿着啊，说不拿钱你这橘子就别干了。这此话一出，屋里的人呢都懵逼了啊，说谁打的谁拿钱。赵三一瞅，红颜呐，你这样啊，咱别把话说死了。这事儿呢双方都有过错啊，你这么的10万有点太多了，是不是啊？三哥你给三哥个面子，三哥给你拿2万块钱，你看行不行啊？你倒挺仁义。赵三讲究啥意思呢？不能让谁打的人拿呀。赵三赌场出的事，赵三拿这个钱呢。三哥讲话呢，你给三哥个面子，三哥拿2万块钱得了，这事儿行不行？但这时候啊，张红岩瞅瞅他，赵三啊，你倒挺仁义，但是啊，这钱我可没说让你拿，谁打的谁拿啊，都谁打了，大伙凑一凑10万不多吧。金三一瞅，对，他都打我了。哎，金三一口气点了7-8个人。那要是7-8个人摊的话，一人摊10000多块钱倒不多啊，老铁啊。但这时候地下的人懵逼了，我操你妈，我就踢2脚，我拿1-2万呢的呀。那这么一算，地下人就懵了，没大钱这屋里面啊，就像魏人那种大手子长存毕竟少，多数是普通的玩客。低脑瓜捂着脑瓜在地下蹲着没敢吱声啊，瞅赵三儿。赵三儿一瞅，呵呵，红颜呐，不能让大伙摊，因为这个事儿啊是我张的嘴，我让大伙动这事儿。这事儿你就算我身上，你这样还是那句话，你给三哥个面子，交个朋友，2万块钱啊，我赵三啊现在就给你点。张岩一瞅，你妈的，我跟你商量呢，我他妈要钱，有10万拿10万，没10万橘子就别干了，听明白没？赵三，张岩挺霸的啊。这时候左横武是最牛逼的啊，但左横武啊听赵三哥的这个意思，他没动手啊，是来7-8把枪支你，你动手啊？赵三瞅瞅他，三哥要是拉了三哥这局子，真就不用干了。三哥瞅瞅他，红颜呐，都难关人互相给个面子这么难呐，我都没愿意提。那难关那个贤哥小贤跟我关系嘎嘎好，是不是？我说给你2万块钱也不少。赵三搬出小贤来了啊。张红岩一听，你说啥？不，你说啥？我说呀，都难关的互相给个面子得了，我都没愿意提。那金海滩勘察那个贤哥，难关的贤哥小贤，那是我好哥们儿啊。那咋的呀？还得把他整了？你看你跟别人提小贤啊，小贤这时候的仁义劲还没体现出来呢。你看后来的江湖，96年、97年、95年以后啊，都知道仁义贤哥，仁义贤哥的，死了之后就更贤哥了，仁义啊。
但当时并不是这样，当时流氓们多数都怕小贤，一听小贤都挺狠，还知道小贤销过户，年少时候就不打人就打死了，后来出来他也是，然后就你吓唬别人可能吓唬住了啊。张浩然一听，怎么的？张浩然那时候从这个兄弟手中又把这个双管猎又拿过来了啊，奔赵三就去了。赵三瞅瞅，你要干啥呀？啊，红眼呢？不是，哎，你要干啥干啥？张浩然讲话，我操你妈！拿那个枪托子照赵三的脑瓜子，我操你妈！哎呀，哎呀，赵三一捂脸啊，就给这嘎就。当时呢，你说枪托到脑袋上一砸，那当时，哎呀，赵三血下来了，一捂血啊！兄弟左横武跟鸡巴王志讲话，干什么？哎，但是人家鸡巴张厚岩兄弟能惯着你吗？各顶个枪一支，别动！干什么？干什么？啊，打啊，打死你！哎，赵三一捂脑袋，别动，都别动，都别动，都别动！张厚岩讲话了，你他妈跟我俩提小贤啊，赵三。这他妈我跟你俩的事儿，你他妈拿小钱压我呢啊！我告你啊，赵红林，明天中午之前我来取钱啊，10万块钱，少一个子儿，操你妈！你这局就别干了，听明白吗？你妈的啊！你牛逼，你把小钱找来！操你妈！还是那句话啊，明天上午10点钟我来取钱，把钱给我备好。张红岩哥。改长春就没有不敢干，张红岩就不敢干的人，你听明白没？他是天不怕地不怕。张红岩因为说了自己早就应该死，活一天就属于这个老天爷对他的恩赐，所以说张红岩非常敢干。这不，张红岩把枪往这兄弟手上一递，一指赵三啊，明天10点啊，走。张红岩领着这帮兄弟，这不就出去了吗？领着这帮兄弟走了，这时候王志有点跃跃欲试啊，左横武腰间有家伙，左横武就要，但是这时候，大哥赵三一捂脑袋，别动，别动，谁也别动，谁也别动啊！爸爸门外面一关上，这时候赵三捂脑袋，都别动，都别动，都别动啊！这个张红岩不简单，你们不是他对手。赵三看事情看得明白呢，都别动，都别动，都别动啊！没事，没事，没事。啊，去那个小志啊，给你姐夫拿个创可贴，哎，脑瓜这嘎子干个小口啊，这不吗？很快啊，兄弟过来给拿个创可贴，叭叭粘上了啊，都没什么大的伤害，走了。赵三瞅瞅，10万肯定不能给他拿啊，屋里人都起来了，说三哥咋办呢？三哥，赵三一瞅，没事啊，小事儿。这点事儿，你三哥我还摆不平啊！我在长春还混鸡毛啊！啊，南关的小贤，我好哥们儿，操你妈！这个叫张红岩的是欠收拾，没事啊，我找小贤去。哎，赵三讲话，看好家。赵三转身就奔青海滩就去了。